如果你发动内战，美国就会停止援助。他还暗示，目前用美国的飞机和军舰运送部队的计划也会停止。他在威胁我。他只是希望我们不要打内战。你告诉他，让他停止援助好了。没有他们的援助，我们照样活着。美国人太狂妄，他们以为他们是谁啊？美国人就是一切吗？达里，我们没必要让美国人不高兴，我们要让他们知道，我们也不愿意打内战。总裁，卑职认为，对中共也应该以软硬两手来对付。怎么个两手啊？